轰炸，南开已经废墟。什么？五姊姐妹嚣张，简直无意屠夫，必须严厉声讨。对！必须严厉声讨。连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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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从昨晚开始，日军对南开不间断的连环轰炸，他们专炸教学楼、图书馆、宿舍楼，不管里面有没有人。我的同学，唐端被炸死了。死伤的师生。岂止唐队一个人？炮击和轰炸结束后，他们还唯恐炸得不彻底，又派了许多辆装满稻草和煤油的卡车，在学校里到处纵火。我们走的时候，学校已经遍地火海，云烟蔽天，南开已经没了。日军公然违反日内瓦公约，轰炸南开，北平已经沦陷了，清华、北大又能立足几日？华君，谢谢你。多亏了陈家树，我才能把润清平安的带回来。谢谢你救了我妹妹。不客气。上个月是你二儿子的生日，我托人给你买了块表，你看看，也不知道你喜欢不喜欢。我昨天说的话都没听进去。我不是您的兵，云霄，听我的话，一定要好好的读书。
这表啊，是我爸送我的生日礼物，20岁的生日礼物。我没收，我还跟他犟嘴来的。你说，我如果不顶撞他，他是不是能够走得开心一点？啊！就让我读书，他说读书可以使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你说现在倒好，我爸走了。你说他们差哪儿了啊？这么多战士，这么多不怕死的，为什么就打得这么惨啊？是不是就因为我们延误了战机？是不是就是因为给了他们调兵的时间？是不是啊？元之啊，延安的通电你看了吗？看过了。延安号召我们全国同胞团结起来，共同抵抗日本侵略者。你要让学联领会延安的精神，要抗日也要保证师生的安全，不能再硬碰硬，让师生往枪口上撞了。一定要让我们的学生保护好自己。好，坐。路上盘查的紧，喝点水再走。各位同仁，梅校长啊，尚未归校，委派叶喜孙先生和我代理校务。叶先生已放弃出国，坚守校园，我被升为清华的教书人，理应率先抵抗日寇，此志不移。盼各位同仁与叶先生和我一起坚守住校园，保护好。我不知道清华以后的命运如何，但是只要我们留守清华一天，就保护好
学校一天。嗯，知道了。蒋校长和胡院长都去了庐山，只剩下秘书长一生。可是他夫人心丧，估计无心操持。下一步该怎么办呀？能躲的都躲了，用不着等到日军的飞机来轰炸，北大的人心早就散了。躲也是人之常情啊。医生，北平沦陷了，现在人人自危，我们没有权利评价别人的选择。这样吧，北大的事情暂且由我来负责。可是你家里有年幼的子女，脱得开身吗？活嘛，总得有人干的。我一书生之力，虽然不能和日军的坚船利炮抗衡，但是为北大同仁们做点事情，总还是可以的。如果有愿意留下来帮我的，我感激不尽。如果有想走，但是没有路费的，可以到我这申请。我协助您。谢了，元志。父亲。周大夫说了，高血压在于养心，你得尽量的保持心情愉悦。军都快到家门口了，我还能愉悦的起来吗？你呀，到厂子跑一趟，暂时把厂子关掉，再给大家伙发一个月的工钱，以后的事儿再说吧。是。妈，我已经托人在天津找到你，应该很快就有消息。二少爷回来了，老爷。爸。啊。哥。怎么弄成这个样子啊？让我看看，受伤了没有啊？妈，我没事儿。来，吃点肉。这几天肯定没好好吃饭。怎么了，淑儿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都什么时候沦落到任凭他人践踏的境地？淑儿啊，这趟天津你去的值啊。淑儿啊，爸爸告诉你，无论你在美国待多少年，你要永远记住，你是中国人，国家的荣辱、同胞尊严，都与你息息相关。可是，我们这些小老百姓能做什么呢？我看还是保命要紧。嘉文呢？赶快想办法去弄几张去美国的船票。我看淑儿也不要去什么北大清华了，跟你哥哥还有月荣，你们一块去美国啊。我和月荣也去。对，一块都去。日军对南开他们都能下手，你在政府任职，玉荣在清华，
这早晚要招上他们，我看还是让他们赶快离开这儿吧。你母亲说的有道理，你们没有必要留下来任人宰割。父亲，那您和母亲？我们已经老了，这儿是我们的根，我们留下来也是让日军看清楚北平是谁的家。裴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是来找李老师的。我心里闷得慌，就想来找您聊聊。啊，走。张教授，这您啊，快点走。家国遭难，人心不稳。是啊，人心不稳。日军肯定要长驱直入，政府为何总是畏首畏尾？裴先生，我不明白，为什么29军的将士们要匆匆南撤保定？为什么中国军队在日军炮火下显得那么的不堪一击？北平城如此固若金汤，前两天还一副六鸟下棋的太平景象，怎么就一夜之间沦陷了？南开被夷为平地，日军对清华北大蠢蠢欲动，大批学生以后何去何从？我们学联以后如何工作，如何发展？裴先生，如今北平沦陷，以后的路该怎么走？我从来没像现在这么迷茫过。润明啊，至暗时刻，切勿迷失，唯有民众觉醒才是国家希望。你要跟我谈什么？我们日本政府对教育事业都是非常支持并加以保护的，这打打杀杀的事情不适合发生在校园里，只要冯教授你能劝说师生摆正心态，照常开学上课，那么一切都将恢复正常。照常开学，照常上课，如何照常？课程跟以前完全一样，只不过我有一个小小的要求，教材读物要更换成日本语、汉语两种语言。文学院有日语课，那儿的教材读物如你要求。哎呀，跟冯教授说话这用词必须得谨慎小心啊。我指的是全部的教材，而且日本语是全校师生的必修课。这恐怕要让你失望了。我冯某和我那些同仁教授的东西啊，那都是我们的经验之论，鲜有笔记教材，没有留下。况且我这个人也比较懒惰，也不好学习，尤其是语言方面。冯教授，你可真是巧舌能辩啊，我就不跟你绕弯子了。
只要冯教授口头答应我的要求，冯教授能做说客，那清华园的安全将由我们来全权负责。我希望你啊，能在我们学校的哲学系去听一堂课。逻辑学。此话怎讲？我们的南开大学被你们日本军队的飞机轰炸了，硝烟尚未散尽。你说我们清华北大的安全，由你们日本军队可以负责？这句话，恐怕你也不会相信吧。冯教授，我们为什么要轰炸南开？想必你很清楚。清华跟南开可不一样，水木清华，钟灵毓秀。我是衷心希望，像清华这样名师汇聚、人才济济的美丽学府，一定如同往日一样，继续桃李春风。子曰：“仁而不仁，如礼何？仁而不仁，如乐何？”不知道我说这话的意思，你明白吗？冯教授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你肯做说客，你所有的要求我都会满足你。我只有一个要求。你说。我希望你离开我们校园。我今天来不是跟你商量的，而是机会。中国有句话我特别喜欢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想必你也不想看到美丽的清华园重蹈南开之覆辙吧。我答应你的要求呢，或许清华的校园能保存了，但是清华的精神却毁灭了。清华的存在不是因为有这片校园，而是清华有它崇高的民族精神。告辞了。张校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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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知道为什么日军选择轰炸南开吗？因为日军心里非常清楚，要击垮一个民族，首先要摧毁他们的精神。他们这次对南开的无差别轰炸，就是他们仇视中国文化、想摧毁中国人精神的最好罪证。听说他们现在已经开始掠夺清华和北大的校产，似乎印证了您的说法。他们绝不会放过平津任何一所高校的。南开、清华、北大等校的数万师生已四处飘散，无家可归。张校长，您觉得日军的目的达到了吗？绝不可能。这次他们对南开的轰炸，只是在物质上摧毁了南开，但是这种挫折让南开人的精神更加奋力。南开的精神同样是北大之精神、清华之精神、中国教育之精神，更是中华民族的精神。北平沦陷之后，日军开始对清华、北大助教裴元之。北大怎么样？日军还没有进城，暂时还算安稳。时间紧迫，咱们赶紧干活。Thank you.
师生兄啊，此情此景，此书若有知，定当感恩你这园丁的厚爱。人有禽兽也有感呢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有机会再见到他。 似此星辰非昨夜，谁为风霜立中秋？缠绵思尽，愁残字，婉转心上不厚焦。 张校长，教育部责令我。 一定向您转达对南开事件的关切。南开被日军炸毁，我们感到万分的悲痛。虽然南开校园被毁，但南开精神未亡，有中国必有南开。各位校长，这是教育部拟定的临时大学计划纲要草案。南开、清华、北大以及中央研究院南迁，在长沙设立临时大学，派有。 先生，路上耽搁了一会儿。路上的日本宪兵盘查得很严。方老师，二位在这样的场合见面，是第一次吧？是不是很意外？啊，呵呵，重新认识一下，元之同志。佑荣同志，请坐吧。 目前的情况是这样的：北平、天津的大学已经有南迁了，日军正在抓咱们的人；清华、北大已经有同志暴露了。组织决定，要我们马上帮暴露身份的同志撤走。你们沿途要保护师生的安全，跟着学校往南迁。师生们的安全最重要。服从组织安排，我会做好家里工作的。 我还是希望留下。北平沦陷了，更需要有人担负起这里的抗日工作。袁之同志，北大你有可以隐蔽的社会身份，根基较深；长沙是鸿蒙出庇，相对于北平，那边更需要你。好，我服从组织决定。好，我们来明确一下工作的分配。 此次南迁，裴远之同志，你要接受方月荣同志的领导，单线联系，隐蔽为主。小心。 把这装起来。走走走！快来！
今から金花苑を我が日本直轄するんだ。金花苑、今天开始我们接管了。云少，站住！什么都没有。云少，云少，冷静！同学们，同学们，都不要冲动。云芝，先生。同学们，我请你把你们的枪放下，不要对准我的学生。远之啊，我们的孤本古籍现在大部分都运出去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在这儿就不要和他们进行对抗，甚至付出牺牲。我们不那么做，有道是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好，我们走。走吧。洪教授，洪教授，难道你真的愿意看着这些跟你共患难的师生们无家可归吗？如果你现在反悔，我仍然可以博大的胸襟包容你们。我们要跟学校做最后道别了。请便。実験室をチェックしたまえ。はい。大日本帝国の物理家がもうすぐ到着する。はい。今すぐ彼たちを迎えに行きましょう。わかりました。
ご苦労様でした。はい。遠田教授、どうぞ。诸位同学，诸位老师，今天晚上让大家看一部纪录片，这也是才拍不久的。嘉树同学啊，他一直想让大家赶紧看这部纪录片。我说呀，现在放恰逢其时。嘉树，我给大家说一件事儿啊，这个是个真实的事，它不是故事。也在前不久啊，我一个朋友啊，他的家也被轰炸。轰炸之后呢，这家夷为平地了，家里的人找不着了，不见了。这家里养了一条狗，还在。这条狗啊，就在那个废墟上。他知道是自己的家，他守着。白天，他走到很远的地方去觅食。无论走了多远，他都要回来，回到这个家。大家看到荧幕上是今日之南开，他或许啊就是明日之北大清华。我在想，我们的教育香火不能断了。
要永续永存。无论我们将来流落到什么地方，我们总会回到家，我们一定会回到家。北平沦陷后，日军入侵清华和北大，我跟随众多师生撤离了校园，一起加入了抗日救亡宣传工作。同学们对未能完成学业忧心忡忡，而我也因为是否返回美国而犹豫彷徨。憋屈，太憋屈！我也憋得慌。我也是。我知道大家心里都不好受，我这心里啊也憋闷得很。那咱们去参军好了。你们真觉得印这些杂志有人看吗？你们到街上看看去，现在北平的老百姓只想着怎么逃命，谁管你燃烧不燃烧啊？我等不了了，单家树，去不去？平兄，我这几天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：我们的国家不缺视死如归的战士，可为什么北平还是沦陷了？我也一直在想这个问题。那天玉娇问我为什么会输，我竟然答不上来。前两天我常常想起毕叔叔说的话：我们输，就输在什么都不如别人。对，所以日军敢公然开发布会轰炸南开，而我们连反击的空军都没有。所有的根源，就是我们的国家不够强大。就算我们所有的人都去参军，那能改变得了根本吗？是啊。也许我们现在才真正理解毕副师长所说的话，我们国家是需要多一个战士，还是多一个学生？那怎么办呀？就这么憋着？所以我们才要做杂志，把我们所有的憋屈，所有的愤怒，全都转化为文字，用文字来唤醒民众。只要多一个觉醒者，那么我们国家就多一个强者。对，我哥说的对，我们手里的这些杂志啊，就是武器。裴先生，是裴先生来了。裴先生，裴先生，裴先生，同学们。你们啊，马上就可以继续上学了。教育部已经决定将三校迁往长沙，组成临时大学。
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们又可以上学了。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出发？随时都可以出发，只要你们各自收拾好了，就可以出发了。嗯，太好了，裴先生，我可能要提前告别了。你干嘛？我不想去长沙，我不想当逃兵。刚才大家说的都有道理，但是我认为不把日军赶出去，没法谈科学救国。我想好了，我要上战场，我要和他们真刀真枪的干一场。男儿何不带五钩，收取关山五十州。哎，云霄，你去哪儿？别追了，他要是真想走，你拦也拦不住。陈家树，你会跟我们去长沙吧？要是你愿意，跟我们一起去。谢谢你在南开救了我。裴先生，考生能去长沙吗？当然可以了。听到没？考生也能去。老实说，我也没想好。是因为你父母要你回美国吗？华俊，你准备什么时候出发？我回去和我母亲商量一下吧。好的，那咱们大家就在这儿集合，一块儿出发。好，好，好。去长沙？对。妈就关心润明去不去啊？他当然去，润清也去。哎呀，妈去给你收拾行李啊。妈，你干嘛呢？我们还没这么快走。再说了，我这不跟您商量吗？如果我去长沙，你一个人在北平怎么办？哎呀，我你就不用操心了。只要叶少爷去长沙，你就一定要跟着去。哎，你们会不会路过武汉呀？应该会吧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只要路过武汉的话呢，你正好去拜访一下润民的父母，妈再给你做几身啊像样的衣服、像样的裙子。妈，现在是特殊时期，能凑齐学杂费已经实属不易了，其他的真的不需要，能省则省。学费的事儿啊，你不用考虑，妈有办法。你要是嫁到叶家，妈不就什么都有了？妈，你要再这么说，我就不去长沙了。哎呦，你能不能让我省点心？这什么声音啊？不知道是什么，我去看看。哎，我跟你说的话，你往心里去啊。嗨。大晚上的，你又要干嘛？你打算什么时候走？你呢？打算什么时候回美国？我不知道。其实我不想回美国，可是我父母、我哥都想让我回去。你觉得我应该怎么样？我认为你应该要遵从你自己的内心。这是你的人生，不是你父母和哥哥的人生。赵哥刚回来那会儿，我肯定想都不想，直接我就坐船走了。那时候我觉得，只有美国才适合我。可短短这些天，发生了这么多事儿。当我看到那些前赴后继的29军士兵，再看到日军对南开做的那些惨无人道的事儿，我忽然觉得这些事儿并非跟我毫无关系，所以每当我爸妈让我回去的时候，心里总有种说不上来的感觉。我知道那种感觉是什么。你知道？嗯。休戚与共。29军将士流血牺牲，你会难过，是因为他们是你的同胞。
南开被炸，你痛心疾首，是因为它是你的家园。国破家亡，生灵涂炭，你的父母家人尚在水深火热之中，你无法像鸵鸟一样遁去美国。我想是去是留，你心里会有答案的。莲花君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哥，我决定了，我不回美国了。不回美国了？嗯 ，I'm sure。我要跟着北大一起南迁去长沙。你想都别想，咱爸妈这关你就过不了。美国你去定了。慢点。这些是。两校联考的试卷和考生的名单。多亏了郑先生未雨绸缪，我们学联的同志们冒着生命的危险把这些给运了出来。还有这些是大学的教职员名录和一些紧要的公文。这些可不能落入日军手里啊。日军已经进驻北大第一医院和灰楼了。郑先生还将留守北大一段时间，负责料理校产的保护问题和照顾那些还未脱身的先生们的饮食起居。他委托我们把这些一并带去长沙。清华还有一些图书和典籍寄存在保定的仙客来旅社里，看来我们此次任务艰巨啊。心之所向，身之所往，遂道阻且长，行则将至，坐则必成。妈，谁呀？这么早来咱们家？隔壁林太太。啊，华俊妈。是啊，可怜天下父母心呐。怎么了？她为了让女儿到长沙去读书，把房子卖给咱们家了。看，房契都拿来了，前两年刚买的房子。小俊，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这是去长沙的旅费，这是学费，这些呢是杂费，我都给你打了富裕，把它都收好了啊。妈，您到底有多少存款呀？这些呢，回头给你做衣服。妈，我不用。从今往后的日子也不好过，这些钱啊，您留着自个儿用。不用担心我。来，你收好了，我去开门。哦。伯母好。哦，你是陈二少爷吧？哎。来来来，进屋坐，进屋坐。哎，伯母，我就不进去了。我妈跟我说了，咱们都邻居，房契呀，您就先收回去，钱你也留着用。我这。伯母，我先走了，再见。哎，
树。啊？钱你拿回去，替我跟你母亲说声谢谢。但是钱我们不需要。哎，林华俊。钱呢？如果去长沙需要变卖家产的话，我是无论如何都不会去的。即使变卖家产，那也是咱自己的。一不偷，二不抢，堂堂正正。妈，咱们明明已经负担不起了，您为什么不跟我说？谁跟你说负担不起了？咱不还是有那大院子的吗？妈，您实话告诉我，这些年您到底典当了多少东西？你真想知道？妈没有退路了。不过看你现在出落得如此优秀，妈很欣慰，一点都不后悔。妈，我们有什么样的能耐，就过什么样的日子。没钱也有没钱的活法，我可以是赚钱去工作养我们呀。说什么傻话？你要是真想报答妈的话，你就跟瑞明好好相处。等你嫁到叶家，别说钱了，妈什么都有了。莫说我现在还会打算嫁给瑞明，即便是有朝一日我嫁给了他，那也是嫁给叶瑞明，不是叶家。你太年轻了，你根本就不懂嫁人对于一个女人来说的重要性。妈妈培养你读书，就是希望你能有一天飞上枝头，变成凤凰。那叶家就是咱家的一个枝头，你必须得好好把握，你明白吗？妈，感谢您如此的直白，也感谢您对我的栽培。但恐怕你要失望了，我读书不是为了飞上枝头。那女孩子读书不就为了改变命运吗？那你读它干什么？那我就不读书了，我就留在北平陪您。你陪我？你陪我干什么呢？咱娘俩在家大眼瞪小眼吗？那幸福就可以从天上掉下来？你要知道，你早晚有天要嫁人的。那我就不嫁了。你今天是不是想气死我？我读书是为了充盈我自己，去体验不一样的人生。你爸就读了一辈子的书，到头来不就是个教书匠，窝囊一辈子吗？我爸他一点都不窝囊，他教我识字，教我阅读，教我音乐，还教会了许多的人。如果非要再嫁入豪门和教书之间做一个选择的话，我一定会选择教书。你是想最后落得跟你爸一样的下场？你干什么去？让你彻底死心。你别给我乱来！你给我回来！180。173。掌管好。掌管好。云香，云香，你干嘛呀？云香，来这里干什么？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父亲跟你说的话，你到底有没有听进去？
我可以生战场杀敌，我差哪儿啊？就像你这样的，上哪门子队？我还没训练呢，我训练就能上。我再给你一分钟时间做决定。不用。斌峰，你有病啊？你是不是有病？指给我看，哪一个是咱们的，哪一个是日军的？指。这个是咱们的，那个是日军的。拿起来，人下试试。里面没有炸药，炸不死你。士兵，如果这里是战场，你现在在哪儿？像这样的手榴弹更多，炸死的是我们自己的士兵。是太重吗？是太差。是缺军费吗？是。我们不仅缺军费，更缺能把军费变成武器的人。我军每天数以千计的伤亡，是因为我们的士兵不善战吗？不是，是因为我们的军备太差。那些战士是因为这些老掉牙的手榴弹，才丢了自己的性命。李江，还记得父亲跟咱们说过的话？如果咱们将来面对的是一场旷日持久的战争，你是清华物理系的，以后咱们的军工厂能不能使上先进的武器，就指望你们了。回去好好读书，别丢我们毕家人的脸。研制出比日军更好的武器。假如生活欺骗了你，不要悲伤，不要心急，忧郁的日子里需要镇静，相信吧，快乐的日子终要来临。叶润明，清华文学系才子。这位是林华俊，是北大文学系才女，也是我们诗社的召集人。You smiled and talked to me of nothing. And I feel that for this, I had been.Waiting long. 华军，等很久了吧？还好。裴先生已经跟我定好了，后天中午启程，我提前去你家帮你拿行李。润明，你后天不用来接我了。为什么不来？咱们不是说好了要一块出发的吗？我不去长沙了。
你说什么？我不去长沙了。你是因为家里有事情耽搁的。没关系，我们大家都可以等你的。没有，是我自己不想去的。你怎么就不想去了？我不放心我母亲一个人在北平生活，所以。那我们可以带着伯母一块去长沙。生活方面，润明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。长沙的菜比武汉的要辣，你胃不好，少吃。后会有期。大个子，停！怎么到处都是日本兵啊？先生，您还不知道吗？清华大学早就被日军占领了。要不以前拉一趟两三毛，今儿就得两块。就这样，都没人拉呀。那大个子，赶紧调后去一所。哎，好嘞。实在是冒昧，进屋里说。学校欠校的通知，你收到了吗？啊，收到了。啊，不过有一件东西还在清华园里，我想去取回来。虽然价值不高，但是对物理研究很有帮助。若落在日军的手里，会对我们物理系的同仁是一个不小的打击。钟阳兄。现在的清华园已经被日本强盗霸占了，你就是进得去，但是你想从实验室拿出东西，那帮强盗是不允许任何人这样做的。我自己想办法，但无论如何，这个东西都要取回来。严师傅，啊，来找冯教授啊。啊，是，我给冯教授送衣服来了。好，我明天去你店拿衣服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可以。来了，来了，冯先生，严师傅，真不好意思，还让你亲自跑一趟。哎，您客气。来，你把衣服给我。冯先生，要不您穿上试试？不用，你等一下，我给你拿钱。哎，好。你说什么？华俊姐不去。他要留在北平照顾他妈妈。可是他之前都说会去的呀。他不会是找的理由你没追问？
不行，我得找他去。嗨。所以说华俊杰不去长沙的真正原因是因为没钱。哎，哥，你再去劝劝华俊杰吧。华俊这么要强，你想好怎么说服他了吗？郑先生，那我先走了。郑先生，这是你的华俊，记得啊，要结伴出行，要注意安全。郑先生，嗯，路费我就不需要了。为什么？我不去长沙了。不去长沙？好好的为什么不去长沙？你留在北平干什么？留在北平也挺好的。